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种钢丝绳的临时打结方法。大家看，首先我们将需要打结的部分这样向下折一个圈，然后再将这个钢丝绳头返回这个绳圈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单结。咱们收小一点，然后再将这个钢丝绳头返回，从下往上返回这个绳圈。大家看，这样咱们再将钢丝绳这样绕一圈，从下往上返回这个绳眼啊。这样当我们受力之后，绳圈越锁越紧，非常的牢固。如果我们需要解开的话，在这个圈当中放一根木棍或者是其他的工具啊，这样当我们使用完成之后再拿掉这个东西，也能够轻松的解开啊，非常的实用。喜欢的朋友呢，记得关注、收藏、转发或者是评论留言，点个赞。